Papa.今天穿这件，就是这件。爱上了阿强，在一个流星的夜晚，妈妈给你穿透了。飞机从头顶飞过，流星雨，妈，虽然说鼓掌，人生并没有什么意义。闻一闻，但是爱情却是让生活更加美丽。你不能看啊！你去看看妈妈在做什么啊？把它切成丁啊，就很小的那种。老婆，我想吃个月饼。多喝点。切西瓜喽！来，香蕉，把它剥开，怎么剥的？哎，哎呦，剥鸡蛋了！啊，你在吃虾？你要吃刀啦？啊，你是刀郎啊？阿珍爱上了阿强，在一个有星星的夜晚。飞机从头顶飞过，流星也划破夜空。虽然说，人生